这就又下上了，烦死人了！能不能往这不说哪块干旱了吗？哪嘎有干旱，你上哪儿去呗？这哈尔滨是犯了什么天条了？这匀乎匀乎吧，没有雨的地方挺热的。我都说这南方小伙伴这一天呢，这性格温柔啊，性格比较沉稳呐，是不是？这下雨下的呀，这一下雨我都不想出门，我就想在屋里猫着，啥我也不想干，我就觉着这心情郁闷。这不天天下呀？你说这玩意儿，没完没了。这真是没完没了。哈尔滨只有2个季节，一个冬季，一个大约在冬季。这外头冷，跟深秋一模一样，太冷了。整的这个。哈尔滨这天漏了，这孩子运动会已经拖了2周了，周周有雨，天天有雨，稀里哗啦的天气，稀里哗啦的心情，没完没了的下呀。